你的 right side 啦，你走路的时候这个会翘起来比较多。再呼，很好，呼，很好。多一次，呼 ，drop shoulder， 这里放松，不要怕跌啊，我在你前面。再呼，很好 ，OK。Good job， 放松。今天的 adjustment 感觉怎样？比较松一点。OK，比较松是对，because 哦，你的 joint 其实没有很像第一个 visit 这样惨了 ，OK，没有头晕哦。没有。来走多一圈给我看一下。现在比较好了。刚才你走路的时候，你看我手，我们走路是这样子的嘛？OK， 刚才只是这个上来吧。OK， 因为那手上那边咯 ，OK， 因为是紧着咯，它的盘骨就会一直只是会上来罢了。